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哈、哦，这个组合的话，原则上就有两个套餐了、啊，两个套餐。老师要做到这样子，爱几千块吧 ，man， 我办哦，会很重要。刚刚老师这边他就省下来了哦，就省了300块了。好，那如果您是笔记型电脑或者是所谓的什么平板，只要有无线网络，那就解决了，就解决第一个。你顶多需要的就是所谓的什么舌管或者是有脚架的自拍神器，有没有一些自拍神器有脚架？有，对不对？不过一般来讲，那个自拍神器是不能折来折去啊，所以可能在角度的取舍上就会比较差一点。所以我是比较喜欢用舌管，但是舌管部分可能要注意一下，最好是用那个，刚刚老师有看到我那个舌管，对不对？我是用铝管，就是它那个是铝的。现在我在外面很多看到的是像我们那个脚踏车的那个，脚踏车那个一圈一圈的那一种，有没有塑胶的？那一种在弯的时候，我是觉得比较没像舌管那么好弯，哦，就效果上稍微差一点。所以老师在选购的时候，您可以稍微留意一下。我在这个弯洞这边哦，有留那个，这没有广告了哈，我只是找一个，它是那种铝管的，给你看一下，就是在这边。好，这是第一个组合。第二个呢，你如果是一般的电脑，你可能就要搭配一个刚刚老师拆开的那个无线网卡，因为这样它才有无线网路。好，那剩下的呢，就是我们需要一个什么 APP， 好，需要的 APP， 那么。它有 Android 的版本，也有什么苹果的。哎，如果说你的那个 iPhone 手机不想要了，怎么样？不是说不想要，就是你已经有新的嘛，旧爱就不想要流落到别的地方去的话，你就拿来用一下，它也有 Android 的版本，就这样就解决了。好，就这样就解决了。所以这个是我们在这个硬体的部分跟软体部分有需要的。那因为大家在自己的电脑或教室的电脑应该比较没有问题，因为目前我们这些就是在 PC 上装的这个所谓的无线网卡的部分哈，很抱歉没有即插即用，我们一般随身也是放下去就好了。可是我目前试过几款，就是它插进去之后，您都必须要自己安装驱动程式，好，自己安装驱动。那如果标准的方法就是你按照它的装法，可能你的电脑需要重新开。但是我们电脑教室这边这就不行，电脑教室如果您在电脑教室重新开机就还原了，哎，所以如果您的是这种状况的，可能就要自己单独的去使用驱动程式。像我前面这台电脑，我就是我没有重新开机，我就把它驱动程式装起来了，好，就个别的装起来，好，所以这个是比较稍微特殊一点的，好，好，那刚刚老师送老师的就是这一台，好，那这样有没有问题？没有，所以硬体的这个套餐的部分我先讲到这边。